大家好，我是倪老师。今天呢，有一位杨康朋友要请我吃烧烤，我们看到街上也没什么人呢啊。那么专家说了，杨康之后，那么大概率是不具备传染性的。我们看一下专家这次说的到底准不准呢？所以我要亲自去试一下。臭干子的一个。南街上就开的鱿鱼，这家，两个鱿鱼翅，鱿鱼翅吧，就是。人还是蛮多的啊。吃烧烤之前呢，先喝杯奶茶，这是李老师最喜欢喝的什么柚子茶，蜂蜜柚子茶。太不收费。味道好极了，看起来还是蛮好吃的啊。杨康，你能不能不要这样啊？尽量不要咳嗽好不好？尽量自己忍耐一下嘛，好不好？忍耐一下，不要咳嗽，给我憋住啊！你觉得这个有没有必要喷一下酒精呢？有鸡爪，还是蛮软糯的啊，好吃。鸭肠，哇，这么多菜，还有个卤拼呢。你这感染的是干饭猪吗？我是有点躲的，都没吃过这么好的东西。火锅香莲还不错，火锅香莲味道老好吃了。这个藕卤的还不错啊，头皮肉更好吃，牛肉和千丈，哇，哇，好多人呢。转眼之间变这么多人了，天哪！今天呢，看的是难逃一劫了啊！吃饱了，吃饱了，吃好了，奶茶还没喝完。走了。大家就看我啊，3天以内看我有没有发抖音啊。就这样吧，再见。